国道、省道开车的10个安全技巧，新手司机一定要提前了解，减少事故的发生。今天暴弟就来给大家说一说，希望对你有所帮助。毕竟马上过年了，很多新手司机没有跑过高速，他就选择走国道，对不对？好，废话少说，直接开始。首先第一，尽量咱们沿着这个中心线行驶，这样两边的情况才有足够的回旋余地。国道是开放式的道路，路两边大家可以看到有行人，有非机动车，还有很多树木遮挡路口，因此咱们跑国道咱们要距离两旁都有相对比较安全的距离才可以。大家可以看到这些三轮车、自行车都在路上随意行驶，对不对？所以咱们尽量走在中间的车道是最好的，或者说靠近左边一点。好，接下来第二个点，跟车时如果说前面是当地的一些三轮车农用车，那么咱们靠近这些车辆时，靠近村庄时就要多加的留意。刚才大家也发现了，路边随时有那些三轮车或者说农用车，对不对？他们可能随时停车，随时上下车，或者说路对面马路对面有路口的话，他可能说会突然的转弯，就像这种有路口的地方，对不对？如果说有农用三轮车，像这些车辆有路口的地方，他们可能随时会转弯，咱们一定要留意这些横穿马路的行人。如果说要超越他们的话，就像这些农用三轮车他们在路中间行驶，我们要超越他的话，一定要按喇叭提醒他们，尽量与他们拉开一个横向距离。啥叫拉开横向距离？咱们又与他隔开一条车道，这样的话才能避免他们突然的变道与咱们发生事故。第三，如果说需要借道超车的过程中，如果发现对面有车开来的情况下咱们一定要在刚才变道的时候最好终止超车。如果说已经与被超车辆并排行驶了，而且有足够的空间超越过去的话，咱们可以晃灯提醒一下，然后呢加速超越过去。但如果说你一直在闪灯提醒前方的车辆你要超车了但是呢他也是在疯狂的闪灯，也就是说对向车辆在给你疯狂闪灯，说明对向车辆不想让你超车，甚至它速度很快在提速，那么咱为了安全，咱们就不要再去借道超车了，对不对？没必要硬往上送出去，咱们各退一步，这样是最好的。毕竟咱可以看到有些车辆不遵守交通规则，他突然就闯红灯都过来了，你更不要说让他去让咱们了。所以说咱退一步海阔天空，并且呢还有很多大货车他们会去超车，这样咱被动的去超车，危险系数更大。所以说车速一定要根据路况来，该快则快，该慢则慢。第五，一定要有远离远超的意识。国道上有很多啥意思呢？就是说很多障碍物，对不对？并且还有很多喜欢狂奔的大货车，还有很多车况不好的大货车、中巴车，当然也有很多农用车、摩托车以及超速行驶的小汽车，还有刚才我们看到的那些不遵守交通规则的小汽车。咱们遇到这些车辆要有意识的去远离，才有尽可能的保证咱自己的安全。大家可以看到像这种横跨路口闯红灯的这些农用车，咱尽量看到他们以后离他们远一点，咱第一反应就得离他们远一点。第六，看到有大货车后边有大货车跟着咱们通过这个中央后视镜看到大货车在后边跟着，或者说你前方有大货车的情况下，咱们一定要不要和他们贴得太近，因为大货车看前方遮挡视线很大，对不对？盲区也有很大，如果说你长时间跟着大货车，很有可能会被他们给影响到。所以说我们想要遇到大货车，第一时间就要超越它，超越它的时候一定要按喇叭提醒，让前方车辆注意到，否则对方可能说否则咱们可能说因为提醒不到位，大货车盲区大，没有发现咱们，进而发生事故。并且有些车辆咱们对向需要超过的车辆，咱大货车咱跟在大货车屁股后边行驶，对方向的车辆看不到咱们在大货车后边被视线遮挡住，从而没有发现我们变道的时候，就可能说发生危险。第七，如果说咱在国道上遇到弯道一定不要超车。如果说前方遇到坡顶还不要超车。如果说前方有路口或者说有这种加油站，咱们更不能超车，不要跟着前方的车辆去超车。如果说前车急刹车更不能在这个时候去超车。第八，能不晚上跑国道尽量就不要晚上跑国道，否则遇到晚上开车的时候遇到路上的电瓶车，像这种农用三轮车它在路中间你根本发现不了，像前方大家看到路中间这些电动自行车它可能说随时突然的去变道，
如果说你晚上视线不好，你没有发现它可能说突然出现吓你一跳，对不对？发生事故，就算没有发生事故，突然吓你一跳，那么你开车也就开不好，对不对？所以说相对来说，咱们最好是白天跑国道，晚上跑国道可能说危险系数更大一些。第9，晚上跑国道，前方没车的情况下，一定要果断的开远光，这样视线咱们能够看得更远一些，能够提早发现应对这些突发情况。咱可以看到国道上，对不对？路况不是特别的好路有点陡。如果说你看前方视线不清晰，你也没有开远光，等你来到很近的地方，发现路中间有一个大坑，怎么办呢？到时候你急刹车根本来不及。如果说你走到路况不好的路段，咱可以切换一下远近光灯，这样看路况更清楚。如果对向有来车，或者说跟着前方有一辆车在开，那咱们就要关闭远光灯，否则你就会让别人处于一个不安全的境地，进而有可能说影响到咱们。第10，还是晚上跑国道如果说你不赶时间，咱们尽量远远的跟着前方一辆车去走，让他在前面给咱探路，对不对？这样咱遇到前后有突发情况的时候，会让我们有更多的反应时间，避开危险。而且呢，我们开车也没那么累。当然了，国道开车的安全驾驶技巧也远远不止包弟说的这10个，很多情况下还是随机应变。如果说你遇到突发情况，还是那句话，咱一定要第一时间去踩刹车，而不是说第一时间猛打方向盘去躲避，谨记让速不让道。还有一种特殊的情况就是说啥时候不能让速不让道呢？因为国道上大车比较多如果说你前后都是大车的情况下那么咱们还是能够尽量向左右两边去变道就变道。为啥呢？因为大货车万一被大货车给夹在中间，那么就是九死一生。那好了，这就是包弟分享的跑高速跑国道的一些驾驶技巧了。如果说觉得对你有所帮助，记得分给你身边有车的朋友。包弟不求点赞，只希望多一个人看到甩力事故，让我们一起传递正能量。